同学们早安！我们今天呢会一同来写一篇丙组作文，题目是《海边游记》。那同学们应该都曾经去过海边吧？没有去过的同学，你们可以先想象一下海边的情形有什么？对，有沙滩，有海。那你去的海边，你能做什么？你可以去游泳，你可以去玩沙滩排球，你可以去堆城堡。那么今天的题目《海边游记》，你要怎么写呢？那你就应该写一写你去海边玩的过程。同学们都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先来看第一段应该如何写。那么第一段呢，你就应该写一写你什么时候去，和谁去，去了哪里。那你要去的时候，你的心情是怎样的？那你可以说今天我上个周末，然后爸爸带我们一家人到海边去游玩。那你可以形容爸爸心血来潮，带我们一家人到海边去游玩。那听到这个消息，我感到很兴奋，或者我高兴的一蹦3尺高都可以。那简简单单的带过，你们的第一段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看第二段。那第二段呢，你就要写一写你去目的地，你去海边的过程中看到的事物，看到的东西。那你就可以说，一路上我们有说有笑。那我看见了远处的山，郁郁葱葱，或者我看见郁郁葱葱的山，也看到了五颜六色的野花。那你就可以形容一下你去海边看到的情形，但是你不要说我只看到了玷污，我看到了马路，这样不好。那你也可以说一说今天是周末，所以路上车水马龙，或者你也可以形容当天的天气是怎样的都行。就这样，我们的第二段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三段，你应该如何写呢？那你就要说到了目的地，你做了什么事情你想一想，你去到海边，你到了目的地，你一定很兴奋的嘛。你可以说我迫不及待的跳下车，奔向海边。然后你可以形容一下海边的景色啊，它的沙滩啊，它的海水啊，它的风景啊。你可以说沙滩的沙子细腻软软的，柔柔的，踏下去很舒服。那你可以说海风吹过来，让我感觉很凉快，或者形容那个海水很清澈，海浪翻滚都行。那接着你就可以说你在那一个海边进行什么活动。那你就可以说我换上了泳衣，戴上泳圈，就准备跳下水去解暑去游玩都可以。接下来第四段，你也要继续写一写你在海边做什么事。那你可以说当我跳入海里的时候，我感觉那个海水很温暖。那你可以形容一下，我用脚拍打着水花。然后你也可以说一说海浪时而把我往岸上推，一会儿就把我往海里拉，很好玩。那你也可以说玩到一半，你肚子已经饿了，已经饿得饥肠辘辘了，然后你就上到岸那边跟家人一起吃午餐。那你也可以说，接着你堆沙堡，你就自行加一些活动。那你的第四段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一段，那就是要离开，然后你要写一写出游感想。那你就说傍晚时分，或者天色已经暗，或者不知不觉已经到傍晚了，然后你就带着依依不舍的心情回家去了。那今天的海边一日游让我感到很开心这样我们的第5段就完成了。同学们，现在你可以开始动手写你的丙组作文了。加油！我们今天就上课到这里，谢谢。